最新数据令人震惊，2024年，中国已有超过500家医院倒闭，其中不乏拥有几十年历史的公立医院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根据卫健委最新统计，中国还有近35%的医院处于亏损边缘，随时可能成为下一个倒闭对象。你可能会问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明明中国的医疗需求如此旺盛。2023年，中国医疗机构总诊疗人次高达87.3亿，住院人数突破3亿，平均每100个中国人就有21个需要住院。按理说，医院应该赚得盆满钵满才对，但现实却是一边是病人爆满的3甲医院，另一边却是大量濒临破产的中小医院。这种极度失衡的状况正在摧毁中国的医疗体系。让我们先看看那些已经倒闭的医院。江苏宿迁儿童医院，这家成立近20年、投资超8.5亿的2级医院，今年已经第4次被挂牌拍卖，起拍价从最初的4.8亿一路跌到3.89亿，却依然无人问津。更令人唏嘘的是，就在2年前，这家医院还在规划建设一个能容纳1000张病床的新院区。再看广东梅州市嘉应学院医学院附属医院，这家公立2级医院从今年1月开始就无力支付员工工资，每月只能发放1000元生活费，有的医护人员被拖欠工资长达10个月之久。最讽刺的是，就在去年，这家医院还花重金建起了一栋崭新的住院大楼。如今，这座大楼成了一座无人问津的烂尾楼。数据显示，2024年倒闭的医院中，民营医院占比 78%， 2级医院占比 65%， 专科医院特别是儿童医院、妇产医院占比 42%， 县级及以下医院占比 55%。 更触目惊心的是，一些年收入超100亿的明星医院也深陷困境。以宇宙最大医院郑州大学第一附属医院为例，这家去年收入高达225亿的医院，院长却公开表示并不盈利。财务数据显示，在其218亿元的总收入中，医疗收入为186亿元，而总支出却高达208亿元。如果不是政府补贴，这家宇宙医院早就陷入亏损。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中国的医院集体陷入困境？我们不妨来算一笔账。从2009年到2021年，中国公立医院的负债率从 31% 暴涨至 45%。这意味着许多医院不得不靠借债来维持运营。更可怕的是，据卫健委内部人士透露，有超过2000家医院的实际负债率已经超过 70%， 随时面临破产清算的风险。这些触目惊心的数字背后，其实隐藏着3个正在重创中国医疗体系的杀手，他们就像一把把锋利的手术刀，正在一刀一刀地切割着中国的医疗体系。第一个杀手是医保政策的重大转向。从2017年药品零加成政策开始，到2019年取消医用耗材加成，再到2023年全面推行 DRG-DIP 支付改革，医院的创收空间被层层压缩。什么是 DRG-DIP？ 简单说就是一口价。比如同样是阑尾炎手术，不管你用进口药还是国产药，做多少检查，医保就给你固定的5000块。截至2023年底，中国已有 92% 的地区实施了这一政策。表面上看，这是为了遏制过度医疗，替老百姓省钱。但现实呢？一位3甲医院的科室主任私下告诉我，现在大家都不敢用好药了。一个肺炎病人，进口抗生素1天就要花掉1000多，用3天就超出医保支付标准了。所以现在能用便宜药就用便宜药，不敢多开一个检查。第二个杀手是反腐风暴。2023年，国家医保局开展了史上最大规模的医保基金监督检查，
仅前9月就查处违规金额22.1亿元，处罚医疗机构500余家。这个数字比过去5年的总和还要多。说白了，过去医院有3大生财之道：开贵药提成、多做检查拿回扣、过度医疗创收。现在这3条路全被堵死了。据知情人透露，一些2级医院的医生收入直接腰斩，很多人开始转行或者去开网店。第3个杀手是人口结构的急剧变化。2023年，中国人口减少208万，这还不是最可怕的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新生人口仅956万，创1949年以来新低。65岁以上老年人口占比达到 15.36%， 总和生育率降至 1.09， 远低于 2.1 的更替水平。这意味着什么？妇产科和儿科医院首当其冲。数据显示，2024年倒闭的医院中，妇产、儿科医院占比高达 27%。拿江苏宿迁来说，2010年该市人口出生率还有 18.7千分号，到了2023年只剩 5.73千分号，跌去近 70%。当地一家儿童医院的院长苦笑道，以前一天门诊能看200多号，现在70、80个就顶天了。病人都没了，拿什么还贷款？更讽刺的是，一些地方政府还在盲目扩张医疗资源。2020至2023年间，中国新增医院床位数175万张，相当于每年新增40多万张。而同期的住院率却在持续下滑。2023年，中国医院的平均床位使用率仅为 75%， 创10年来新低。有专家预测，如果按目前趋势发展，到2025年，中国将有超过 30% 的医院面临倒闭风险。特别是那些靠借债扩张的医院，很可能会重蹈前面倒闭医院的覆辙。这波医院倒闭潮带来的影响，远比我们想象的要深远。最直接的是，一大批医护人员正在流失。据医师协会的最新调查显示，2024年1季度，光是从倒闭医院流失的医护人员就超过 2.3万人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有 41.5% 的基层医护人员表示正在考虑转行。为什么？因为拿不到钱啊。我们来看几个典型案例。黑龙江一位基层医生在社交媒体上爆料，现在乡镇医院的工资只有4500元，一年到头没有任何奖金。就这还是有编制的，那些没编制的更惨，动不动就被裁员。另一位安徽的妇产科医生则说，现在医院太卷了，你犯一点小错就开除你，一点情面都不讲。政府部门还在喊要提升医疗服务质量，但我问你，医生连基本工资都拿不到，他怎么安心看病？更糟糕的是医院的债务问题。根据财政部的数据，中国政府办医院的负债总额从2009年的3687亿暴增至2023年的 2.3 万亿，翻了整整6倍。而且这还只是账面数字，实际情况可能更可怕。一位卫健委的内部人士透露，很多医院都在玩击鼓传花的游戏，就是通过借新债还旧债来掩盖财务危机。一旦资金链断裂，整个医疗体系都会受到冲击。那么出路在哪里？政府最近提出了一些补救措施，允许医生多点执业，发展互联网医疗，推动医联体建设。但说实话，这些都是在治标不治本。就拿医联体来说，2023年卫健委虽然公布了81个试点城市，但效果如何？我给你举个例子，南方医院白云医疗集团号称整合了2家3级医院、1家2级医院和11家基层单位，但实际上呢，3甲医院该挤的还是挤，基层该空的还是空。为什么？因为老百姓不信任基层医疗啊。有意思的是，一些医生开始另辟蹊径。今年一项调查显示，
在743位接受调研的医生中，超过一半都在经营自媒体账号，抖音和微信是他们最爱用的平台，甚至有医生靠画医学插画年入1000万。但这能解决根本问题吗？显然不能。说到底，中国医疗体系面临的是结构性危机。如果不从根本上改革医疗资源分配机制、医保支付体系和医院管理模式，这场危机只会愈演愈烈。更令人担忧的是人口老龄化的加速。有机构预测，到2050年，中国人口将降至11.72亿，2100年更是会跌至4.79亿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未来会有更多的医疗需求，但却可能没有足够的医护人员和医疗资源来满足这些需求。最后我想说，每一家倒闭的医院背后，都是一个个破碎的医疗梦想，都是一群群失业的医护人员，更是千千万万失去医疗保障的老百姓。如果再不采取行动，等待普通中国人的将是一场更大的医疗灾难。这不仅仅是医院的危机，更是整个中国医疗体系的至暗时刻。